啊，好了，那么要怎么介绍自己？就开场顺序就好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hoco Mana。怎样？我在讲，你不是木扇小渣，你不是，又见面。木扇小废渣。哎，那我们今天要玩的这个关卡，蛋黄大地驾到。我在学蛋黄哥，每个都要打蛋黄哥都想学。对，打蛋黄哥就会变成蛋黄哥。那你为什么不学他的动作？你干脆躺着好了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出发啦。哎，小女孩，猫咪，猫咪声音关掉。可以帮我把猫咪的声音关掉吗？你都好了。哎，我们进关卡啦。那我们就是要介绍一下。为什么你要带路西法？因为他们叫我带路西法比较有伤害，好可怕、啊。然后还有上面这个地方有柱子，如果撞下去的话会反弹。可是这边的话是等一下才会升起来。那我现在就随便弹，随便弹。虽然不是在四星角，不过我伤害超高。我是这次是反伤害币，可是这一关的话好像是反重跟传重。反伤吗？反重跟防镭射。有重力跟对。等一下还有反镭射。我过不去、欸。那是技术问题、啊。万一多赢，我过去啊。那是技术问题。好，你过来。我们来看囧哥会不会巨能成功，一定失败，然后被传走。没有，这是我的。果然，哦，是你。没关系，他也回来了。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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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随便随便，你那个不会，你那个反传送、啊。嗯，你只要巨能成功就好。杀掉左上角那只，我赌你杀不掉。去好久了，等等，一下就会自己了，啊，还是你刚说的。嗯。你可以再大声一点。嗯。哈哈，好可怕！囧哥要杀人了。我刚睡醒，我不走夜。不行。童言无忌。不行啊！你没有童啊！死人没有在人刚睡醒的时候偷睡。什么？你好可怕，囧哥！好可怕啊！哎，你发出声音，我要这样进去啦！猫咪。你把它抓上来入境了、哦。我玩得很开心呢，你干嘛这样？啊，跑掉了。我要打猫咪。干嘛乱丢垃圾？打猫咪，他刚刚又凶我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一只坏猫。打猫咪。那、啊、你，囧哥快点。你这样子会变虐猫啦。你这帮装起来。不会啊。哎，有导弹，那个左上角那只是导弹吸收啊，先把它解决掉，不然你连招都不能发挥。啊，对不起，还是死了。不愧是路西法。你可以介绍一下我这只妈祖跑没了。妈祖没了。超方便，不用巨人，也不用吃那个。妈祖算不算？不是，它是台湾的，啊、台湾限定的，好吵。猫咪。是猫咪在吵。不要用这个啦，很脏啦。哎呦来了，装卫生纸的。皇上，你刚模仿一下。我叫你模仿他的动作。我刚刚就是这样。刚刚什么声音？我以为王死是这样的。哎、欸，有杀死耶！我还以为囧哥会。我在解救你，你卡住了。中了，超痛！哇！作弊！不愧是路西法。那剩下那只怎么办？剩下那只，打死啊！你用卡不进去，你就慢慢哎、欸，你可以用友情计啊。嗯。你撞囧哥啊。撞囧哥，然后再撞光刀。没撞到光刀就失败。撞到失败，失败，失败。死了。八十分。不能再高了。没有死的完美。那是87分，不能再高了。87。这才叫做轻小怪。嗯，专业啊。他们到底是从哪里？左右左右，右左右左。勇哥靠你啊！感觉上上下会弹进去，上下会直接出去。出去了。嗯。你是没玩这游戏？我很久没玩，我是真的蛮久没玩的。他是为了蛋黄哥回来的。我是为了蛋黄哥回来。上一次蛋黄哥我有打、欸，所以这次蛋黄哥我是。你还要再来打？对啊。这是一个收集宝。啊。哦。啊。哦，雷货。啊。啊。啊为什么没有塞进去嘞？五回合我们要超速哎、欸，有点困难、啊。我们打这么久，打到妈祖大都好了。妈祖很快。那只长得像什么东西？人面狮身。把那个杀掉，我们就不会有黑洞了。啊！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。哇！成功了。好猛。啊，
阿金是被卡在这里吗？对，他出不来了，他完蛋了。他怎么有点血压大？我要解救他，我要闯过去撞妈祖，然后看能不能发动就行。快快快！就你有诶、欸，就舒服了。你打完就准备。哦，光刀等一下也有大绝啊。光刀开始大爆。大爆射。会死吗？会死吗？啊，差一点点。关系吗？我没有接关，还是一样可以进 extra 钢卡。干卡，随便炸，随便炸。就这么没法杀。那他这打五枪就给他钱。好哎、欸。谢谢因为他撞到我啦、啊！哦，剪尾刀哎、欸！哇，你们自己没剪到，过来再剪尾刀，我都在等你们两个剪完、欸。我要进 extra 关卡了。extra EX 关卡，应该是 extra 吧？他应该会写什么蛋黄 EX 吧？等下就知道了。蛋白。哎呦，跟九哥羁绊嘛，我们之间的羁绊。我跟九哥羁绊差一点。好了，来了。挑战。现在表演都取消，我真重打，我就杀了你们。挑战。我把卡死。阿大。好可爱哦、喔！哇，好厉害哦、喔！127万，谢谢。现在大家都要比卡在这里，是不是？哎呦，看谁比较厉害。大家都很会卡。但他打就动了，你们没。他会往左下角，然后你就卡不到了。你这个卡到，等一下就我请。真的假的？你卡不到，我会弹出去啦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啦。真的啊。你看吧。不要被游客。是乱撞，撞我们就对了。卡不进去啊！你不要为了我卡一个，卡一个。你要为了我、哦、啊！阿杰要请吃饭。我没有说你啊。你看他刚说他请。在抖。还动摄影机，猫咪，欢迎猫咪，臭猫咪。哎、欸，他们两个怎么都累趴了？我趴在这里，我已经不行了。有60万，不错。猫咪，进来，回家喽。他在那边摄影机会一直动哎、欸，还不过来？欢迎猫咪。那根呢？你在这里。他等下从那么重钻过来，然后手机就，然后我们的摄影机就掉在外面。猫咪快点！我被传走。我们怎么在忙？你被传走了。好，剩下一只小怪可以。哎，怎么是你？加油！哦！有，我觉得不错。他还有三条血。嗯。可以杀掉王了，不行，这个位置不行，差一点点雷，哇塞，这样就雷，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很、你救到我了，我刚被睡着了，他会喷那个痛到就可以了，可是不会触发友情技，啊，很痛，你不要伸爪子，他刚刚状态啊，会有那个睡觉啊，睡觉的。你会跟大黄哥一起睡？好睡。我等下重睡觉我就躺着玩。好，我等一下重睡觉也要直接扣。我要直接躺着。他没死哎、欸。他不是重到就可以解除吗？我等下给你们一拳就会醒来。勇哥快杀他！不要、哦！你不要一直伸爪子啊！哦。他一直叫怪物，我要开始睡到爆了。我要睡了，晚安。你睡了哎、欸，那下面那个板子很烦。醒了，他把你敲醒了。很好啊。哎、欸，好痛。这有一只猫咪。这一关应该超速没有问题吧？我想。可以啦，快死了。
哇塞，来了一只大的。那我怎么办？我进不去吗？尽量塞进去啊。我觉得我进不去。可以的。进不去啊？相信路西法速度。可以耶。哇，竟然相信路西法速度，他被扣一次速还飞很快。猛的。啊，想办法杀掉这只水獭。有死吗？差一点。差一点。你怎么可以揍到他？你很坏哎、欸。猫咪。怎么那么多猫咪都在这里啊？对啊，为什么我在拍摄的时候，他们就很喜欢在旁边？想红吧。想红。那鱼蛋粉丝团不是九成都是为了他们？毕竟他们要靠自己养自己啊。啊！大猫咪滑手机。大猫咪滑手机。真的是猫型妈哎。哎我要传黑洞去，哎、欸，你原本就在黑洞在我下面，你原本就在黑洞吗？想说另外一个黑洞，哎、欸，你们两个睡着了，完了。哦，啊，哦，我先睡了。睡一只。哎、欸，我怎么醒了？被打醒了。你被打醒了。不能开大哦，开大是白痴。可以开啊。我等下直接，我直接把阿静撞醒。把阿静撞醒。我不叫醒他们。没有，现在回我就会醒。只差答案可能会再又来一只大只的喽！我们要在五回转内才有超速，下上下上下上上下，对啊，那边有一个弱点，勇哥我相信你。下啦下啦下啦，你不受控制。相信你，哎、欸，可是那个石头是升起来的，对，哦，你骗到他。哦，被自己人骗。这个放大。太大了，大号令，那就叫大号。没有，你想上厕所？你想上厕所？你想大号？我想大号。你不要随着技能骑我吧。什么东西？红道大绝哦！仁义礼智，忠孝信悌嘛。信什么？信什么？信什么？信替信替。我没有看到最后字。你刚说。说什么啦？忠信孝悌啦！忠信孝悌啊！开大决啊！开大决啊！让大家看，啊、让大家快点开大决、啊！开大决是那个、欸。开大决，没关系，看嘛，看一下。看嘛，我们有还两回合，我相信囧哥也有。你在雷射盾里面。你先不放大决，囧哥就没有机会放到大了。哦，好好。对。哇！全部被吸掉呢。那我最后有刚好看囧哥大决。我睡。哎、欸，怎么没有睡到囧哥？看看绿狗这一回合，顺便把那个。为什么那么慢？哎、欸，为什么慢？大绝，很慢哎、欸！我第一次看到他的大绝，耶、yeah, ，打赢了蛋黄哥、啊。之前的酷酷蛋黄哥也出现了。哦，哎、欸，剩下10%电力。蛋黄大帝与小红龙，新的，他现在是大帝了。他已经懒到变帝了。不够帝。